各位观众朋友们，一直以来关注本频道对3Atlas体追踪报道的你们，请注意，我们将播报一条震撼性的消息。这个星体已于10月29日通过了近日点，而随之发生的情况变得越发离奇。我们观测到了非引力引起的加速以及轨道发生的偏离等现象。这些观测结果甚至让哈佛大学的阿维洛布教授都深感惊讶。现在让我们直接进入正题。10月29日，当3Atlas距离太阳最近时，位于阿塔卡马的巨型毫米波菲亚毫米波阵列望远镜捕捉到了令人不安的迹象。这个天体偏离了其原定轨道达四角 S， 这在日常生活中或许微不足道，但在浩瀚的宇宙尺度中却意义非凡。这预示着存在某种非引力产生的加速度，意味着有某种超越恒星引力的外力正在作用于3Atlas。请注意，这完全不是普通彗星的正常行为。不仅如此，太阳观测站的立体观测系统、太阳和太阳风层探测器 SOHO 以及地球静止轨道卫星 G19 都捕捉到了前所未有的现象。3Atlas的亮度以前所未有的速度骤然增加，并且呈现出比太阳本身还要偏蓝的光谱，这已经是该天体第9次出现官方确认的异常情况。然而，关键在于，如果3Atlas是一颗自然形成的彗星，并经历了这种加速，那么它的总质量至少需要减少15%。这意味着至少有50亿吨的物质本应该以巨大的云团形式环绕在其周围。我们所谈论的是超过50亿吨的物质理应形成巨大的云团漂浮在其周围。各位，真相即将揭晓。2025年12月19日，仅仅几周之后，3Atlas将抵达距离地球最近的位置。如果它真的损失了全部质量，那么那片碎片云团必然会被我们探测到。如果未能发现这片云团，我们将面临第10个异常的天体，一个无需质量减少即可加速的物体。朋友们，这将彻底颠覆我们对于彗星物理学的现有认知。洛布教授提到的一个引人深思的现象是，3Atlas与太阳的近距离接触创造了一个研究引力透镜效应的独特机会。简单来说，恒星的引力会弯曲来自3Atlas的光线，这或许能为我们提供关于其真实本质的更多信息。它的计算显示，光线偏转了0.27角秒，虽然微小，但却是可以测量的。现在，对于刚刚加入我们或者想要回顾这个令人震惊的故事的朋友们，我将完整的回顾我们目前所了解的关于3Atlas的所有信息，因为这绝非一个普通的彗星事件，而是人类历史上可能最为重要的发现之一。3Atlas是已知第3个被确证的星际天体，此前只有2017年著名的奥莫莫、乌莫莫瓦和2019年的鲍里索夫彗星。但3Atlas与我们以往所观测到的天体有着显著的不同。首先是其巨大的体量，我们讨论的这个天体质量是奥莫莫的数百万倍，体积更是鲍里索夫彗星的数千倍。如果将奥莫莫比作一个乒乓球，那么3Atlas的体积就相当于一座多层建筑。但不仅仅是尺寸，它的运行速度也远超其他2个星际天体。从统计学的角度来看，同时具备如此庞大体积和高速运动的物体，其出现的概率低于0.1%。这就像是同时找到了世界上最高和速度最快的运动员一样不可思议。现在让我们逐一解析使3Atlas成为一个完全异乎寻常天体的9大异常现象。第一异常，不可能的轨道，其出现概率仅为0.2%。3Atlas正沿着一条逆行的轨迹移动，它的运动方向与太阳系内的行星运动完全相反。单从这一点来看，
或许不算过于离奇，但关键在于该轨迹与太阳系的黄道面的倾角仅为5度。想象一下这样的场景，就像有人反方向投篮，却精准地命中了篮筐的中心，这种现象自然发生的概率仅为 0.2%。 第二，异常指向太阳的喷流，这是前所未有的现象。在2025年的7月至8月间，3I Atlas 彗星出现了一种从未见过的现象，一道喷流直接指向我们的恒星，这完全违反了彗星的常规行为。当彗星接近太阳时，高温会导致其冰体气化并形成彗尾，在太阳风的推动下，彗尾始终朝着远离恒星的方向延伸，这是基础物理规律。但是 3I Atlas 却反其道而行之，形成了指向恒星的反向尾流，这彻底颠覆了我们对冰质天体在太空中行为模式的认知。第三个异常现象是其体积与速度组合的低概率低于 0.1%。 正如前文所述，相较于其他星际物体，3 Atlas 的体积异常庞大，且运行速度更快。在自然界中，由于能量守恒定律，体积较大的物体通常移动得更为缓慢，这如同卡车与摩托车的对比，体积越大，速度往往越慢。第四，异常完美时机，其出现概率仅为 0.005%， 这或许是统计学上最令人震惊的现象。3I Atlas 恰好在数千万公里的范围内掠过火星、金星和木星的瞬间抵达，同时又恰好在日冕物质抛射现象发生期间完全脱离了地球的观测视野。要理解这种概率的渺茫，不妨想象同时投掷3只飞镖，精准地命中3个不同的目标，而第4个人恰好在千钧一发之际转过身去，其概率仅为10万分之5。第5个异常现象，奇特的金属成分，其概率低于 1%。 光谱分析显示，3 Atlas 彗星的镍铁比例远高于已知的所有彗星。更令人匪夷所思的是，该比例与地球工业生产的某些金属合金极为相似。天然彗星具有明确的金属比例，这反映了其形成地太阳系的原始物质构成，而3 Atlas 完全打破了这一规律。第6个异常缺水现象，这极其反常。彗星本质上是由冰冻物质和尘埃组成的混合物，其主要成分是水冰，但3 Atlas 的含水量仅占其质量的 4%， 这就像是发现一座 96% 由岩石构成的冰山。如此独特的性质甚至挑战了我们对彗星的基本定义。举例来说，这如同发现一座 96% 由岩石构成的冰山。如此反常的现象正挑战着我们对彗星本质的基本定义。第7个异常，极端负偏振，其概率低于 1%。 当星光照射到3I Atlas 并被其反射时，呈现出前所未有的极端负偏振模式，包括已被确认为天然彗星的鲍里索夫彗星在内的所有已知天然彗星都未曾出现过这种现象。偏振本质上是光波的振动方向，3I Atlas 彗星扭曲光波的特性远超已知天然物质的能力。第8个异常与 WOW 信号方向的关联，其概率为 0.6%。3 Atlas 彗星的来袭方向与著名的 Wobble 信号的原点仅相差9度。这道于1977年捕获的神秘无线电信号，被认为是迄今为止探测到的最有可能的地外文明通信证据。9度在天文学尺度下或许不算小，但在星际尺度上，就如同2辆汽车相隔几分钟驶过同一个十字路口。第9个异常，不可思议的蓝色亮度，这是一个最新发现。我们现在来到最新的发现，在近日点附近，3 Atlas 彗星的亮度
超越了所有已知的彗星，其发出的蓝色光芒甚至比太阳本身还要明亮。这种现象用常规的彗星物质在物理学上是极难解释的。现在我们即将面临可能的第10个异常。正如我在节目开始时所提到的，3 Alma 观测到的非引力加速度表明，3 Atlas 彗星曾经丢失了超过50亿吨的物质。如果这种现象确实发生过，那么该天体周围理应存在巨大的碎片云。当它在12月最接近地球时，如果碎片云存在，就必然会被我们探测到。如果未能发现该云团，我们将面对一个在不损失质量的情况下加速的天体，这将彻底颠覆我们当前对彗星物理学的认知。正如大家所预料的那样，这一切正在科学界引发激烈的争论。哈佛大学天体物理学的权威阿维·洛布教授指出，我们必须认真考虑3 Atlas 彗星的这些现象并非完全由自然因素构成。洛布教授并未直接断言其为外星产物，而是秉持着科学的严谨性。当观测数据与现有的理论相悖时，即使是再离奇的假说也需要被纳入考量。尽管他曾因一些过度推测而受到批评，但洛布教授回应称，科学始终是通过质疑既定的范式而进步的。伽利略因提出地球绕太阳运转的观点而遭受抨击，爱因斯坦的相对论也曾饱受质疑。值得注意的是，洛布教授恰恰遵循了科学的方法论，他呈现数据，计算概率，并指出需要更多的证据才能得出确切的结论。倘若3 Atlas 体确实是人造或某种先进技术文明的产物，那么其意义将是革命性的。我们讨论的不仅是地外生命的存在，更涉及能够将物体送入星际空间的先进技术文明。即便最终的结论是某种我们尚未知晓的自然现象，一种新型的天体，这仍然将是一项拓展我们宇宙认知边界的重大科学发现。未来的几个月对于破解这个谜团至关重要。12月的观测，当3 Atlas 最接近地球时，将为我们提供关于若干异常现象的确凿数据。如果届时未能发现预期的碎片云，我们将面临第10个异常现象。如果发现了碎片云，至少一个问题将得到解答，但我们仍然需要解释其余8个异常现象。无论最终的结果如何，3 Atlas 号已经永远改变了我们对宇宙可能性的认知。朋友们，我们正亲身经历一个可能被载入史册的时刻。无论最终的解释是什么，全新的自然现象、未知起源的技术，还是我们尚未能想象的存在，3 Atlas 号正在迫使我们质疑关于宇宙最基本的假设。而最令人着迷的是，我们无需等待数十年才能获得答案。未来的几个月将提供具体的数据，至少能够解开部分谜团。那么，大家如何看待整个事件？是诡异的彗星、外星技术，还是全新的未知事物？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理论。如果想追踪本事件的每一步进展，请订阅本频道，因为12月注定将上演一出史诗级的大戏。下次再见。